放在2、3年前呢，我对电子游戏，还停留在若干年前的红白机时代，只会玩魂斗罗，然后玩打坦克、超级玛丽。我记得那会儿还有一个游戏叫赤色要塞，我自己都打不到底儿。据说完全通关之后，能看到一群和平鸽，冉冉飞起。我还特意收买了一个比较高级的玩家，让那哥们儿帮我打到通关底下，能看到这一幅画面，还停留在这样一个非常拙劣的水平。那么至于跟电脑游戏相关的什么文明啊、什么帝国时代啊、什么魔兽争霸啊，完全与我无关。也就是看一些玩家他们玩的时候去欣赏一些那些特别炫的画面而已，并且呢，真的我们还对游戏有一种那种不屑一顾的那样一种抗拒感，就是在我们这样一些人对游戏不屑一顾的时候，电子游戏迎来了极大的发展，它真的成为很多人生活密不可分的一部分，并且也成为很多人的精神世界的一部分。游戏，整个电子游戏的产值也已经超过了影视行业的产值，所以可以看到它已经发展到什么程度了。这会儿的时候，我们必须得抛弃内心原来所有的这种对电子游戏的这种傲慢与偏见，来正视这个产业了。所幸呢，2年前认识了一个80后的作者叫鸿运，他呢对游戏非常有研究，开始在读库连载关于电子游戏的一系列的文章，几乎每期都有，并且篇幅也都很大。这些文章一开始我编辑的时候呢，也是格外的头大，但是真正看进去之后，发现是非常有意思的。所以呢，也希望我们很多读者呢，也能够忍住内心的这种隔膜感或者这种不耐烦，能够把这个系列的文章呢，少则看1、2篇，多则通通读完，能够从全局上来了解一下电子游戏的到现在的发展的程度，也能够从一些细节上来把握电子游戏的这种生动程度，真的是非常有意思。因为编鸿运的这一系列文章，所以呢，我们得以关注，也得以接触到海外的一些专门出版电子游戏啊、影视生产这方面的图书的一些出版商。最后呢，甘冒风险签下来很多书的版权，一系列的书。为什么能甘冒风险呢？因为我相信，当我们这些书推出的时候，会有很多读者，就像当年我对游戏的傲慢与偏见一样，他们可能对这类书也是觉得不屑一顾，嗤之以鼻。另外，传统图书行业和电子游戏这个新兴行业，确实要想对接太困难了，因为他们要一个价格、一个价码，这个价码可能对他们来说已经做出了无限的让步了，可能就是他们一个游戏开发员的一个人的1个月的薪水而已。但是这笔钱放在图书行业，可能就是一个非常高的一个预付版税。但是甭管怎么样吧，我们呢签下来这一系列的书，并且也准备陆续出版。第一本呢，光环5守护者的艺术设定集，这本书呢会在10月27号和这款游戏同步推出。我拿到这个书呢是在8月份，当时呢就落实译者，最后我们找到的翻译呢是这个游戏系列小说的译者，名字叫查小包，生活在虚拟网络世界非常有名的一个小伙子。他拿到这本书之后，一页一页翻开看，真的是满足的直哼哼，并且当时呢，这本书呢，我们也和版权人签了非常严格的保密协议，就不可能在10月27号之前把这些内容泄露出来。但是查小包拿到之后，真的是非常的兴奋。这本书呢，应该说能够让游戏玩家看了之后非常的满足，并且我想呢，对于这些对游戏一窍不通的人，比如像我来说，能不能也有一些阅读价值呢？包括我们国内现在应该说动漫游戏也成为文化创意产业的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我们可以看各地盖了那么多的动漫游戏基地什么的，有没有可能对这些从业人员有学习和借鉴的意义呢？这个呢，
我们就说到另外一部电影，已经在国内公映了2部，第3部呢将在2016年的春节公映，就是《功夫熊猫》。我们呢把这3部电影的艺术设定书也全部签下来了，并且会在元旦前后，一次性全部推出。那《功夫熊猫》呢，就是一个完全虚拟的一个人物形象，但是让我们感到栩栩如生，就像真实发生的一样。这个呢，不得不让我提到这个光环5的前言。这个前言的作者呢叫斯普拉斯，据说是电玩界的一个绝顶高手。他有一句话特别能打动我，他说：“我们就是这样一个像素一个像素的勾画出了整个世界。”我们看《功夫熊猫》也是这样，也是一个像素一个像素的勾画出了一个真实可信的世界。他们是怎么做到这一点的？我觉得看这些艺术设定书，也许就能了解一二，也许就能对同样从事这个行业的人有所启发。我们看，这是功夫熊猫和他的伙伴们，他可不是说就把这7、8个人画出来而已，每个人都设定了非常丰富的形象、表情、动态。我们看光功夫熊猫他们就做了多少工作？这是一个兔子，这是一个山羊，可能在电影中就是一个打酱油的角色，他们都做了这么多的设定。我们老说好莱坞的电影就是能够把假的东西做得像真的一样。你看，这是功夫熊猫的卖包子的这个车，你感觉这个车就像真实世界里应该有的一样。包括功夫熊猫住的地方，他们的大街小巷，整个的这个街区，整个的这个村落，真的是栩栩如生。这是第1部，这个呢是功夫熊猫的第2部，这2部呢我们都已经看过电影了。我们看到他们对功夫熊猫所处的这个环境，江南水乡，包括其中的让人印象深刻的闹市中的那一段追逐戏。那段追逐戏呢，应该说是模仿或者说向很多香港的动作片致敬，比如说《警察故事》第1集里的那一段追逐戏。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他是怎么架构那个闹市的。我不知道现在的这种游戏动漫的从业人员，他们不管是上课还是日常的工作中，有没有教材或者是教科书。我觉得这类书呢，应该就是很好的一个参考。这是将于2016年春节上映的《功夫熊猫》的第3部，它的包子铺里的各种招贴，应该是不下几十幅。当然，这几十幅可能在电影中一闪而过，我们可能连1幅都看不真切。但是这几十幅他们都是扎扎实实的给设计出来了。我们再看他们的建筑细节的挖掘，窗户，然后整个的这个房檐，整个的屋顶的这些图案、这些文案。所以我就想啊，如果说一个家长带着小朋友先看了这个电影，然后呢再看这本书，通过看这本书就知道电影中的那些画面的那种感觉是怎么来的，也许就能让小朋友既能知其然也能知其所以然，就能埋下一颗未来有可能发芽的一颗种子。包括这各种小的图案，他们是靠这些细节的生动扎实来让你对整个电影的真实质感有所相信的。其实游戏呢被称为第9艺术，它真的是融合了此前人类文明史上已经发展了几千年几百年的音乐、美术、绘画、雕塑、舞台艺术、电影等。我们看这个游戏，半年前我对它一无所知，《刺客信条》，但是它已经是游戏界的名作。我们呢签下来它的3本书。《刺客信条》的画面呢真的是美轮美奂。我们老听到有的玩家说它的画面就像电影一样，或者说他对人物形象的设计，他对整个城市和当时的历史情景的这种再现，
真的是非常了不起，它真的成为人类前8大艺术的集大成者。当我拿到这个《刺客信条》的这一本书的时候，我自己也很吃惊，就是他们作为电子游戏的艺术设定书的这种出版物，他们对出版物的理解。我们可以看这本书呢，完全就做成了一个育碧公司，就是他们这个《刺客信条》的出品公司的类似一个工程档案一样的一本书。这里头有各种的设计，各种的小档案，甚至还有这种各种的小纸条。你看这张纸就好像是被他们否定之后的方案，然后想一把火烧掉，最后又从火里头留下来的这个余烬一样，做得非常的好玩。我们再看这一本，这是《刺客信条》里的一部，这个呢，它的主人公呢是一个海盗，所以呢，他就把这本书做成了一个航海日记一样的书。那这个航海日志中，真的是充满了想象力，它就是用手写体，也是沾满了各种小道具，营造这种真实可信的一个世界。真的，你看了之后啊，你就觉得电子游戏的开发人员他们在图书出版方面所具备的想象力，让我们这些已经从事这个行业几十年的人忍不住感慨。你看他们对手绘的对一个船的细节的描述，还加各种地图，这还加2张扑克牌。你看这一页就是对船上的绳子的各种绳结的这种打法，真的你感觉他们把这本书就做成了艺术品。游戏一个新兴产业，第9艺术，他们对人类文明的学习和借鉴真是集大成。那么反过来，我们图书行业是不是也应该向他们学习借鉴一下，而不是说仅仅具有我们习以为常的傲慢与偏见呢？